Hello，今天这台是威力1000亿的压缩机，注意听声音哦。开冷气，关掉，有没有发现？开的时候很吵，开的时候压缩机有咯咯咯咯咯的声音，那个就是压缩机里面坏掉，然后我现在换一个新的，还不错，换完蛮冷的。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次见喽。